2018亚洲小姐竞选香港赛区10位入围佳丽9月17日现身香港旺角出席开幕礼活动，同场嘉宾还有2017国际小姐澳门代表麦嘉欣以及德国体操名将马塞尔软。而马塞尔软则被邀请机场选出亚姐的3甲薪水人选，最后他就选了3号佳丽张静英，不知道有没有增强了张静英在决赛中胜出的信心呢？本来我自己对自己其实已经有信心，加上他对选择了我之后，我也觉得自己的信心更加大了。因为我觉得最重要就是散发出自己最自然的一面，所以就觉得很荣幸跟开心。另外，听说这次的亚洲小姐竞选，香港赛区只有8名佳丽报名参加，因此在网络中引起了一阵热话。不过，这样也似乎间接提高了其他佳丽们更胜一筹的机会呢。因为在我们面试的日子，其实我那时候还不只是8个，还有很多佳丽跟我们一起面试，所以我觉得这进入到就是10强是一场非常荣幸的，因为真的是经过挑选出来的。我也没有特别多的留意说一场比赛究竟有多少人参加，可能我对这场比赛最在意的还是自己嘛，所以说还是希望把自己各方面提升好。那究竟多少人参加这件事情，我也不是特别关心的。此外，据悉麦嘉欣是当天早晨从澳门坐船到香港出席活动。超强台风山竹在吹袭香港和澳门时，实在是相当恐怖，令不少人都吓得失魂落魄。想必麦嘉欣活动前1天也是在担惊受怕中度过的吧？对啊，就是跟香港一样，就是很多的可能樹啊，或者是大廈在起的那些大廈都有點嚴重了，就希望大家都要安全。你今朝搭船翻過嚟嗰陣時，冇話真係好大風大浪？很大浪啊，但是大風可能也是吧，就是很防的那個船。有冇都好驚啊？我還好，但是跟我過來的就是經紀人還有助手都是很怕的。魔方傳媒香港報道。